你知道吗？打呼其实跟你的睡姿有关系哦。睡觉的时候习惯都会像这样的正躺，下巴骨放松，肌肉放松，甚至舌头整个放松，地心引力的关系会往下压，它就会导致我们的呼吸道变成比较狭窄。空气经过狭窄的地方，它就会产生高频噪音，这就是打呼最基本的原理。栽得更严重啊，甚至就会变成缺氧，就是我们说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第二个，侧睡的时候，我们舌头它会变得偏一边，它其实就不会压到我们的呼吸道，所以侧躺是一个可以有效的改变我们呼吸道最好的睡姿。第三个，趴睡的时候更没有影响，在这个状态的时候，你舌头自然而然就会往下，那呼吸道本身就是畅通的，所以趴睡也是可以改变呼吸道，但是背啊、你腰啊可能会有受到其他的压力。如果我们这样转来转去啊，改了那么多睡姿都没办法改变你的打呼问题，那欢迎来南港和燕牙科林口和瑞牙科找我哦。